大家好，我是李娜，欢迎来到爱和堂灸法学院这个学习平台。秋冬季节呢是咳嗽的高发季节，咳嗽呢既好治又难治，难治之处在哪儿呢？中医理论认为肺属金，按照《内经·阴阳应象大论》的论述，肺与秋季相对应。那秋季呢为肺经当令，所以说很多人调治咳嗽只关注肺。如果说你只关注肺，那么咳嗽难治就在所难免。但是辨证准确了也好治。但凡有点中医经验的医者，若能理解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这句话，所有咳嗽治疗起来那效率会大幅提升。咳嗽有时难治，是因为它只是全身问题的一个外在反应而已，并不一定是肺的问题。肺有时呢只是一个替罪羊而已，尤其是秋季，肺经当令，出了问题，肺这个值班的都要承担连带责任。常见的咳嗽就有肾虚咳嗽和肺虚咳嗽，脾胃虚寒引起的咳嗽等等。那肾虚引起的咳嗽，主要病变脏腑在肾，多是久病体虚所致。肾虚咳嗽又分为肾阳虚和肾阴虚之别，症状呢则多会久咳，同时伴有呼多吸少、气短、喘息、腰膝酸软、神疲乏力、全红盗汗、形体消瘦、咳嗽少痰，或者说是痰中带血、声音嘶哑、舌质比较红等等。总之呢，遵循一条，肾虚咳嗽既要有久咳的症状，又要有肾虚的症状共同出现，才可以辨证为肾虚咳嗽。那肺虚咳嗽呢，病变脏腑在肺，多是外邪犯肺，肺湿宣肃所致。那肺虚咳嗽又包括有肺气虚和肺阴虚两种，这都需要细细的辨证。同时呢，还有可能出现什么呢？出现肺肾两虚的咳嗽等等。这就是为什么咳嗽看起来简单，不是很容易治的原因。只有辨证清楚明晰了，无论你是用药还是配穴，才能效如卧雪。今天讲这些呢，就是为了给大家一个中医辨证的思路。中医辨证的过程就是一个抽丝剥茧的过程，不独咳嗽如此辨证啊，所有的疾病基本上都是这样抽丝剥茧的进行辨证的。如果你想跟我系统的学习艾灸知识与艾灸技能，私信留言，老师会安排助理联系你。